据带您关心食品安全的问题，新北市新庄有百年历史的豆干店被爆料疑似违法在豆干内添加了工业用的染剂。警调发现，他们为了要节省制作黄豆干的成本，使用了工业色素皂黄，它一般是用在油漆跟肥皂的染色，长期使用的话，恐怕会引发肝癌。而北检约谈了豆干店的油性负责人、涉嫌贩卖染料的陈姓女子等人，讯后依违反食品卫生管理法等罪嫌，分别是以50,000元、100,000元。交保减掉也会继续追查黑心豆干的流向。你有什么话想对消费者说吗？涉嫌黑心豆干案的油性负责人以50,000元交保后不发一语，而涉嫌卖染料的益良食品行陈姓女负责人，则是在以100,000元交保后跑出台北地检署，快闪离开。两人非常低调，但有人则是替他们抱屈。因为他会去打坏自己的名声吗？他也是无辜的受害者。他挑选那个厂商，他怎么会知道说厂商要做那种类似的生意？北检上午指挥北市调查处、北市卫生局和新北市卫生局兵分三路大动作搜索，益良食品行将使用在油漆的工业用染料皂黄卖给位于新北市的油鞋峰豆干店。皂黄是工业用色素，可以将豆干的颜色变得鲜艳。业者为了贪图便宜，使用每公斤300元的工业色素，但一般业者使用的可食用色素，每公斤售价却高达600至700元。过氧化氢的一个快速筛检的试剂，在测试这个豆干或者鱼丸、面肠等等制品变色的话，表示它有过氧化氢的残留，那这个产品呢就不要使用。检方指出，油鞋峰豆干店竟然为了节省成本和贪图不法利益，长期添加皂黄在豆干等产品当中，涉嫌违反食品卫生管理法等罪嫌。皂黄是工业用色素，长期食用可能会增加致癌风险。有研究显示，成人食用0.25公克的皂黄会引起恶心、呕吐和腹泻等症状。它是工业用的染皮鞋啦，染什么都使用这个皂黄色素，毒性是相当高的啦，不应该用在食品身上，因为它只要0.25公克就会有中毒的情形，会恶心、呕吐、腹泻，甚至会伤害肝脏。这次查验出的大黄豆干，民众多半是在拜拜时使用。根据检调指出，黑心豆干流入市面恐怕已经有7年之久。由于豆干无法长期保存，可能多数都已经被民众吃下肚了。UDN TV 综合报道。